假如给你1个亿选一个空调吹一周，你最喜欢哪个？蓝色西瓜空调，轻易冰块空调，脆皮面包空调，美味海参空调，智能手机空调，翠绿香菜空调，是燕之星空调，美妆全套空调。现在点赞关注的人用的空调，施华黄金空调，我用的空调。